欢迎收睇每日焦点新闻。日本防卫大臣滨田正一下令要作好准备，击落任何会落入日本领土嘅北韩间谍卫星、弹道导弹。防卫省嘅准备措施包括将部队调配到冲绳县，尽可能减少弹道导弹堕下造成嘅损失。而北韩领袖金正恩日前就指示国家宇宙开发局预期发射军事侦察卫星一号。强调侦察卫星是优先的任务，属于行使国家主权和正当的防卫。路透社引述美国一名高级官员表示，总统拜登下星期会同南韩总统尹锡悦举行峰会，将会向对方承诺采取实质的措施，以遏制北韩发动的攻击。又有官员话，尹锡悦关注北韩人权情况，可能会成为峰会的议题之一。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在社交平台表示，欧盟已经为乌克兰训练超过16000名军人，并且提供超过6亿欧元的弹药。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指示，任何援助乌克兰武器的国家都会成为俄罗斯合法打击的目标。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表示，关注非银行金融单位，包括对冲基金、事务基金和退休基金等。因为美国的监管不足，可能会成为潜在不稳定的风险。不过，耶伦重申美国银行的系统保持稳健。外界又指可能有新的指引，以助监管机构介入非银行类的单位。据估计，印度人口今年将会超越中国，成为世界人口最多的国家。但是，印度是不是可以同中国一样享受人口红利呢？我哋一齐嚟同巴士的报嘅评论员 Wesley 倾倾啊，Wesley 你好。法国世界报文章指，联合国预计将在近期宣布印度人口数超过中国，但一啲独立人口机构表示，印度人口早在2022年嘅时候就已经超过咗中国。印度人口而家为14.17亿，而中国系14.12亿。自1947年独立以来，印度人口增长咗10几亿，并将继续增长到2060年，达到17亿。印度即将取代中国，成为世界人口最多嘅国家。而且其人口結構非常年輕，印度40%嘅人口喺25歲以下，中位年齡為28歲，而中國嘅中位年齡為39歲，美國就係38歲。65歲及以上嘅成年人僅佔印度人口嘅7%，而中國同埋美國嘅呢個比例分別係14%同埋18%。不過呢種年輕嘅結構令到印度面臨一個危險嘅挑戰。印度如果能夠為每月進入勞動力市場嘅100萬年輕人創造就業機會，喺生產力方面就能夠享受充足嘅人口紅利。但如果就業冇辦法增長嘅話，呢大量嘅年輕人口就會令到局勢緊張，甚至演變成為一場人口災難。事實上，印度嘅勞動力市場目前遠遠冇滿足到就業嘅需求。非政府組織印度人口基金會會長穆特雷古認為，印度應該在衛生、教育和技能方面進行大規模的投資，任何拖延都將意味著數百萬年輕人無法從國家的經濟擴張當中獲益，並將加劇貧困、沮喪、脆弱性和可能的社會動盪。可惜到目前為止，印度依然忽視公共衛生、基礎教育和技能發展。按照穆特雷古的講法，只有3%的印度人具備進入勞動力市場所需要的技能。另一個挑戰和女性有關，印度婦女仍然是被排除在勞動力市場之外的主要群體，她們的就業率不超過20%，而中國為69%。即使她們有了工作，絕大多數是在非正規的部門就業，例如說家務、垃圾收集、建築和街頭銷售等。某種程度上可以用文化因素去解釋這個現象，但導致這種局面的另一大原因是印度工業化的程度低。印度依然是一個以農業為主的國家，農業勞動力佔比為41.5%，工業佔26%，服務業佔32.5%。儘管莫迪政府承諾將工業佔國內生產總值嘅比例從目前嘅14%提高到25%，但呢個將係一項艱巨嘅任務。印度 GDP 領先於英國，排名喺全球第五，但呢個排名冇辦法證明印度人嘅財富水平。印度人均 GDP 僅僅為2000几美元。僅僅是非洲國家肯亞和科特迪瓦並列，而中國的人均 GDP 為12000美元。印度的人口分布圖顯示出這是一個具有兩種發展速度的國家，
一啲先進發達嘅邦，擁有良好嘅教育水平，生育率遠低於人口世代更替嘅水平，而嗰啲唔太發達嘅邦則教育落後，生育率高。呢種兩極分化就難以為國家創造穩定嘅人口紅利。印度面臨嘅另一個挑戰係對城市化嘅需求增加，印度必須擴大已經達到極限嘅特大城市，並建設新嘅城市去容納更多嘅遷徙人口。城市化係印度嘅未來，部分人口將脫離農業進入城市工作同埋生活，但城市發展嘅配套能否趕上遷徙人口嘅增加呢？亦都將係一大挑戰。唔該曬 Wesley， 我哋轉睇睇香港消息。律政司司长林定国话：理解唔少嘅市民对香港国安法有啲疑问，正努力加强有关嘅教育工作。佢指出，国安法订立嘅一啲新规矩，但系佢嘅规范都系一啲极端嘅言行，例如鼓吹香港独立、参与恐怖活动等等，相信一般嘅市民唔会做。林定国又指出，香港保持良好嘅法治环境，亦都一如既往咁尊重人权自由。律政司司长陈茂波话，特区政府会全力建好离岸人民嘅生态系统，提供更多以人民币计算嘅投资渠道同埋工具，优化相关市场嘅基建，把握庞大嘅机遇。措施包括充分利用香港一流筹融资平台嘅功能，服务大湾区嘅科创产业，结合咗绿色金融同埋科技，助力国家嘅低碳转型等等。行政长官李家超正率领政府官员访问大湾区，下午见传媒的时候说，香港和深圳有很多接近的地方，例如双方都有很多外国人，有共同的融合性，又积极地推动创科，是圆梦的好地方。加上粤港澳大湾区的发展，相信可以令圆梦的机会更加大。李家超又提到，昨晚和深圳市官员聚餐的时候，了解到深圳发展的方向和整体目标，认为深圳市非常重视科技发展，同香港的方向一致。行政长官李家超在社交平台表示，云霸的建造轨道所需要的空间比较少，较为狭窄的地形都可以考虑使用。他表示，运输及物流局一直都积极地审视绿色智能集体运输系统的最新发展，探讨在香港建设这一类运输系统的可能性，以实现碳中和的目标。今日嘅新闻嚟到呢度，再见。